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元气。今天我要来开箱试用 Tourbox 的新产品 Tourbox Elite。这个小东西呢，它的功能就是一个快捷键键盘，可以把你平常用绘图软体时会用到的一些快捷键设定在这些按键上。或是你是摄影师或剪辑师，也可以把修图软体跟剪辑软体的快捷键设定在它上面。那其实我很久之前就知道有 Tourbox 这个产品，不过因为我自己本身用键盘来按快捷键应该有超过10年以上的经验了，真的是闭着眼睛也可以找到我需要的功能。所以虽然看到很多创作者在用它，也觉得它的造型真的超级可爱，但很怕买来之后还是继续在使用键盘，没有在用它，所以一直迟迟没有买下去。所以这次真的很开心可以收到 Tourbox 的邀请，要来开箱实际测试一下它到底好不好用。那如果你也跟我一样好奇想了解更多的话，就继续开下去吧。刚拆开箱子时，我对它的第一印象就是这个雾面的白色也太好看了吧，很像一朵云或是豆腐之类的软软的感觉。那据我所知呢，上一代的 Tourbox Neo 只有黑色的，跟我一样是白色控的人，这次就可以选择白色的 Tourbox。那它有主打 UV 抗菌耐指纹涂层，所以不用担心白色会容易脏。我已经使用大概半个月了，也没有特别做过清洁，现在上面是有一些使用痕迹，但没有被手摸到沾指纹的那种脏污，简单的用湿纸巾擦一擦就干净了。首次使用要先装上电池，那这个传输线的孔是用来跟电脑做连接设定的功能使用，不能拿来充电。旁边这个是蓝牙的开关，把它打开，接着到 Tourbox 官网下载驱动程式，可以选择用蓝牙或是用传输线连接设备。照着指示设定完，就会进到快捷键设定的画面。把这边这个自动切换预设打开之后，就是你切换使用软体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切换你 Tourbox 的设定。第一次使用的时候，记得要先打开你要用的软体。当软体已经开着的时候，再回来 Tourbox 的设定，这边按一下设定，它就会找到你现在有开启的软体，然后按完成，这样子才有配对成功。我第一次使用的时候，不知道这边要设定，就是把这里的快捷键都设定好之后，切到绘图软体，想说，怎么都没有反应，所以记得这边这些要打开，而且要在软体有打开的时候才有办法做设定。但在设定的时候啊，你只要按 Tourbox 的按键，它就会自动跳出你现在那个按键的设定位置。然后左上角这边也有导入预设跟绘出预设，那因为我的桌垫那边已经设定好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把桌垫那边的设定打绘出，然后从这边来导入。这样就设定完成了。看起来导入之后的下面会出现新的，而不是直接覆盖掉你旧的。那这边我就再把旧的删掉。PS 的话，我是开一个档案，一边画图一边把用到的功能做设定。那可以按照每一颗按钮的属性去设定适合它的功能，会比较直觉，比较好记一点。像可以旋转的这三颗，我就分别设定为调整画布大小，按一下便回复合适窗。第二颗是旋转画布，按一下就变回没有旋转的样子，也就是离开 ESC。再来这个是调整笔刷大小，按一下就会进到填色相关的 Tour Menu。Tour Menu 就是可以把一些比较不常用的功能放在这边，点进来后它会变成一个选单，然后再用滚轮去选择要用的功能。而且每一个 Tour Box 上的按键都可以设定一个 Tour Menu。所以还可以去分类是填色相关、画布相关、涂层相关的等等，只要记下大分类的按键是哪一颗就好。那些比较少用的快捷键也不用再去拿键盘出来按，这个功能我觉得非常的方便，超级实用。有在使用 Lightroom 或 Premiere 的人，可以先从这两个软体开始适应 Tourbox，
因为这两个软体本身就是滑鼠操作居多，比较少在用快捷键，所以很快就可以记下每个按键的功能，第一天使用就能上手，之后再换成 Photoshop 的话会比较容易适应。以上就是今天 Tourbox Elite 的开箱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